再来看到2024元客青少年3对3篮球赛，七号上午在花莲高工体育馆热血开打，而赛事汇集东部地区最顶尖的篮球好手，要在400多人85支队伍当中取出各组的冠亚军，八月将代表东区前往新竹参加全国总决赛。2024元客青少年3对3篮球赛七号上午在花莲高工体育馆热血开打，选手们在球场上大展球技，不停抢分，战况相当激烈。赛事分为 U12 男女直组及 U16 男女直组，总共吸引到85支队伍，400多人报名参赛。而县长徐真卫也亲自到场为选手们加油打气，并为赛事揭开序幕。选拔出我们的这个前三名，而这个礼拜，我们就举办我们的东区的我们3对3篮球赛。我想在这里谢谢中央跟地方一起来推动很多的运动合作、文化产业的合作。然而，在篮球的领域里面，只要看看我们的裁判就知道，花莲县在推动篮球不遗余力。虽然天气炎热，但一点也不减选手们的斗志，希望透过体育赛事让更多原住民及客家青年在课业之余也能创造更多跨族群的交流机会，而各组胜出的冠亚军也将代表东区在八月份前往新竹参加全国总决赛。记者徐立勤，花莲市报道。